王朔当年对白岩松有一个非常精准和到位的描述，一个有着莫名优越感的肉喇叭，还总爱紧锁眉头扮演社会良心。如今这番描述再次成为现实。日前，中共央视记者白岩松在一次采访中提出了一个极富争议性的问题：老百姓有钱为什么不敢花？这一问题瞬间在网络上引发轩然大波，白岩松再次成为众矢之的。采访视频曝光后，白岩松的这番言论立刻引来一片骂声。微博上，白岩松话题阅读量短时间内就突破亿，为什么老百姓有钱不敢花成为各大社交媒体的热门话题。众多网友群情激愤，痛骂白岩松的言论脱离现实。我真是被恶心到了，白岩松你在说什么呀？老百姓有钱不敢花，我们哪有你想象的那么多闲钱好吗？这种屁股决定脑袋的采访实在无法直视，把老百姓想象成圣母般的存在，自己却高高在上，这种优越感从何而来？当下白岩松已成为被网友集火攻击的对象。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在舆论面前翻车，但这次他的愚蠢程度似乎达到了一个新的高度。事情要从头说起。12月29日，白岩松在采访中国物院发展研究中心市场经济研究所所长王威时，就2024年的促消费政策展开了讨论。在王威发表了一番意见后，白岩松追问道：那么为什么有钱人还是不敢花钱呢？听到这个问题，你是感到迷惑还是气愤？但在白岩松这里，这似乎是再正常不过的疑问。王威继续从容不迫地分析了一通原因，白岩松还是一脸严肃，甚至略带焦虑。这个老百姓有钱不敢花的前提，在白岩松心中就已成定论。那么他这种先入为主的观念从何而来呢？有分析认为，白岩松是在参考最近有专家提出的数据，我国中等收入群体已达4亿，每个月3000元的收入就是属于这个群体。于是白岩松就断定老百姓都比较有钱了。但这种简单粗暴的判断显然是非常荒谬的，因为在另一组数据里，我国有 9.6 亿人的月收入甚至不到2000元。这部分人该怎么定义？难不成他们就不算老百姓了？所谓的老百姓就是普通百姓，是社会的主体。而在当前这个收入分配极不均衡的现实里，月入3000元的中等收入群体只能算是少数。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要考虑的吃穿用度问题就已让人捉襟见肘，那还有什么多余的钱不敢花？白岩松完全忽视了收入差距悬殊的事实，一本正经地质问老百姓有钱为何不消费，这简直莫名其妙。白岩松脑子里都在想啥呀？他以为我们都是富二代吗？他这么关心我们有钱不敢花的问题，怕不是打算砸钱撑死我们吧？无语了，无语了，这人怎么做了这么多年记者，也不明白老百姓的真实状况。面对网友的质疑，白岩松至今没有做出任何回应。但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在舆论面前失言了。3年前，白岩松在一个节目里就曾和一位大学生展开过激烈争吵。当时那位大学生质问他如何看待年轻人一边刷爱国视频，一边对前途没有信心。白岩松却糊里糊涂地说了半天题外话，毫无关联。最后，他面对大学生，一本正经地说出了自己的绝世金句：难道我们现在指望的是房价很低，然后工作随便找，然后一点压力都没有，然后只要喜欢的女孩跟他一追求就同意？不会吧，不会吧。这2句气人的不会吧，直接把白岩松推到了舆论的对立面。显然，他完全无法理解年轻人所面临的现实压力有多大。如今，白岩松的新一轮失言又让更多的人看清了他的真面目。在一位网友看来，白岩松就是一个有着莫名优越感的肉喇叭。他自以为是社会良心，却只会紧皱眉头，故作姿态。他的所谓真诚，只不过是做作的表演。这位网友评论道：确实，在这次采访中，
白岩松从头到尾摆出一副忧国忧民的架势，似乎非常关心老百姓的问题，但话语之间透露出的昂扬情绪和先入为主的判断，已经暴露了他的真面目。这种明明与老百姓格格不入，却总想着为人民说话的记者，让人感到十分反感。他哪里真正理解过我们的处境，不过是在故意卖弄罢了。什么为民请命啊，分明就是在耍流氓。当下，为什么老百姓有钱不敢花，已成为这个时代最荒谬的问题之一。而白岩松也被打上了脱离群众的标签。在一位评论者看来，白岩松之所以能在央视站稳脚跟，并不是因为有多高的政治智慧，而恰恰相反，是因为他很会迎合和选择话题来讨好上面。他只敢增砖添瓦，绝不会正面触及敏感问题。他具有很强的迎合力量，尽管其实是跪舔，但姿势却拿捏得很好。这位评论者分析道，这次白岩松终于还是翻车了。他这番荒唐的发言已经激怒了太多普通老百姓。在许多网友看来，白岩松的所作所为十分恶心，简直是骗人的把戏。我寻思，老白不是傻子吧？怎么非要一个劲装傻卖疯的？这种正常人装疯最让人恶心。拙劣的演技已经极其恶心的全套配置了，这还怎么相信他有诚意？如今白岩松再一次成为公众口诛笔伐的对象，这场舆论风波是否会让他重新审视自己，暂时还难以判断。但可以确定的是，他脱离群众的所作所为已经严重伤害了人民的感情。而那句荒谬的问题，为什么老百姓有钱不敢花，恐怕也将成为这个时代的经典笑话。当权者切莫将头埋在沙堆里，你们必须抬起头来，正是人民群众正在经历的水深火热。所谓的当权者绝不能安于现状，不能因为地位显赫就目空一切，你们必须时刻保持清醒与警惕，牢记自己肩负的责任，那就是服务人民，为老百姓发声。倘若敢将头埋进信息的沙堆，选择性失明失聪，那么就是在背叛人民。这种视而不见的态度，是对普通民众遭遇的最大嘲讽。你们必须抓住真实的群众脉搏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走下象牙塔，深入基层，去倾听普通人内心的嘶吼。你们要与他们真刀真枪的过招，从他们愤怒或绝望的目光中感受生活的温度。千万别空想出些花花世界，认为老百姓已经生活在天堂，要正视社会的种种不公，那些让普通人喘不过气来的荒唐现实，否则就是在糊弄人民。在这个时代，当权者想要声名远扬，就必须与老百姓风雨同舟，生死与共，要站在人民一边，给他们做主，而不是将利益输送给既得利益者，这才配得上为民请命的称号。人民要的是衣食住行的保障和基本尊严，而不是一纸空文的宏愿。当权者必须认真倾听民声，切身感受民情，时刻与民众同呼吸共命运。否则，任何温情脉脉的空话都将成为笑话。人民群众不是傻子，他们要的是一个公正的现实，而不是华丽的谎言。